飞机上喝东西也是一门学问。下面我们来说说在飞机上喝什么。有些人为了避免上厕所麻烦，就尽量不喝液体。对于短途旅行还能忍受，但是长途旅行中这几乎是不可能的。而且由于飞机机舱中空气的压力和循环会使人更快地脱水，你会更容易感到口渴、皮肤干燥甚至头痛，所以液体是必不可少的。首先，酒是应该避免的。即使你可能认为喝了酒就可以一觉睡到目的地，但是这种想法并不正确。尽管酒精对最初的入睡有帮助，但它本质上却是在破坏睡眠周期。3到4个小时之后，你就再难以获得高质量的睡眠。而且酒精会加速在飞机上的脱水现象，着陆后也使人更难把时差倒过来。接下来是咖啡，在飞机上也会提供咖啡，但咖啡中含有咖啡因，会使人亢奋，也会加重脱水的反应，所以建议尽量避免在飞机上饮用咖啡。对于绿茶，有调查表明绿茶可以有效地调节时差带来的身体不适，但是在选择前还是要考虑一下自己的情况。当空姐推着饮料车为旅客提供饮品时，旅客通常会被建议选择饮用水。和诱人的鸡尾酒以及咖啡相比，水绝对是与脱水、皮肤干燥做斗争的最佳选择。但是有一件事情要警惕，确保它是瓶装水。美国环境保护署的一项调查研究表明，美国每8架飞机中就有1架飞机的水箱不符合清洁标准。大约12%的测试飞机水箱中大肠菌群检测为阳性，而这种菌群通常是粪便中常见到的。据了解，飞机上的空乘人员很少会喝飞机上的水，因为它非常的不干净。他们也承认对飞机水箱的清理很少，不符合规范。除了瓶装水，我们还可以放心的在飞机上喝些苏打水和蔓越莓果汁，不仅味道好，还可以补充维生素 C。